美国五角大厦的泄密案有最新的动态啊，联合国的秘书长也被监听啊。这个联合国什么回应呢？超弱的哈，弱弱的回应，就跟南韩，南韩被监听也一样，南韩的回应超级弱。来看，监听风暴还没有完哦，一个接着一个，除了泽伦斯基被监控，南韩这个政府被监控之外呢，还包括联合国秘书长啊。那说这个他对俄罗斯的态度太软弱啊，有没有太软弱不知道，但是他对于这个美国的态度确实是太软弱。这个联合国秘书长发言对此有所回应，只是呼吁大家尊重联合国的通信安全，但是另一头石破天惊，抓到了，谁泄密的呢？哇，这位21岁的美国天兵就是他，照片蛮帅的，对不对？哈，他这张自拍照间，这个圈粉无数，很帅。21岁哈，麻州的空军国民兵，那他被抓的过程全部拍成了影片，还有这个无人机在空中拍，有没有？他在阳台上安静的看书，结果被抓，整个过程非常非常的有电影感哦。我让这个大清来讲一下，你信吗？21岁的天兵，他能够接触到这么多的资料，100多份的密件呢，真的哦。所以我今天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我特别很认真的把所有相关的讯息都看了一下，因为其实真的很难让大家可以相信，因为他才是一个21岁的国民兵哦，然后这个阶级能够接触到，我在我们中间这个画面大家看到，就是逮捕的这个所有的过程啊，因为不知道是不是，就大家觉得这个新闻太诡异嘛，才21岁，当初有没有，我们的来宾都讲一定是极高的层级，当然牵扯到这么多国家这么多地区啊，同时100多份外泄，结果21岁他是替罪羔羊吗？美国可能也是有这个顾虑，所以把他所有的我们看到逮捕的过程全部拍摄，而且还是从空中，空中拍摄。所以外界为什么会一直强烈的认为说这个人就是被现在拉出来先当做一个替罪羔羊哦，然后免得大家持续的去追查到底这件事情是怎么一回事。因为这样的一个角色，你说他要能够泄密这么多机密，真的很难让大家相信。你说他泄露他的这个业务机密就算了，可是他的业务机密其实都是很低阶的，他今天泄露的是非常高端的一些这个相关的情报、军事，甚至这个政治的讯息，这些东西不是一个21岁的这个国民兵他可以接触得到的，哪怕他是网络系统的传输人员，我也不认为他可以得到。你要说骇客勉强还可以接受，他又不是个骇客，他只是负责网络系统的传输人员，他凭什么可以接触到这些讯息？所以我现场这个调查一下，那大千不相信，亮哥你相信吗？当然不相信，也不相信哈。对啊，纪大使相信吗？我完全不相信。如果美国的一个国民兵都可以接触到这种讯息，那美国的国防跟资讯安全简直就是不堪一击啦。那美国还需要争霸吗？这太夸张的一件事情，这简直是很难让大家相信的。今天我们看到这个细节写得非常非常的详细嘛，哈，怎么泄露的，怎么抓的，然后还配上影片，还不是照片而已啊，所以整个过程非常的完整。但是就是因为看了细节以后，特别是都是从年纪、从他的层级来看，大家就觉得，所以，不，他犯案的罪证明确了，对啊，因为他在 Disco 那个平台用 OG 对这个匿名贴对、啊、照贴很多细节，对，那个图片都是用照的，都是用手机拍的，是奇怪了，你怎么会看到那个东西让你拍呢？对，这个才诡异啊！还是说是真的？这种不合常理啊！不合常理，完全不合常理啊！就美方现在所公布所有的讯息，都是他如何散布这些资讯。对，可是我们现在想要看到的是他如何取得这些资讯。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个相关的讯息可以告诉我们说，为什么这样的一个角色可以取得到这么多重大的、重要的军事跟政治的，还有包含这个国际政治的一些相关的情报讯息。到现在为止，没有办法看到。好，但这是一个最新的消息，我先提供给大家。我们还有两个跟钱有关的，受限于时间，我们要先拿来讨论哦。大家记不记得这位普利兹奖的这个重磅这个记者哦？他过去最有名的，我们看到最近最有名的就是讲这个北溪的这个爆炸案的调查嘛，铁口直断，这个美国干的，而且中间有很多很多的细节。那因为他的这个身份跟角色，所以这个可信度很高，在这个全球呢，这个引发了极高的关注。他最近呢，又再爆一个大料，4月12号，他写了一篇，他告诉大家，泽伦斯基呀、这个还有他的这个圈内人侵吞了大笔美国的援助款，
至少是4亿美元。本来美国给他这笔钱呢，是让他购买柴油来维持乌军跟俄罗斯的作战啊。那乌克兰的军方跟官员对于泽伦斯基对据说呢对他的贪婪感到非常的愤怒。美国 CIA 的这个局长跟泽伦斯基密会啊，也直接提出一个问题，就是乌克兰政府腐败的问题。同时呢，还提出了35个人的名单。都是那些腐败高官的名字，所以泽伦斯基压力很大。10天之后就解雇了其中10名的高级炫富的官员，记不记得有这件事情嘛？但是没有前办，当时只知道泽伦斯基呢，这个解除了一些这个高官的一些职位。现在反过头来看，原来是这么回事啊！但是除了他这个解除这个高官职位，他自己呢？自己呢侵吞了至少4亿美元。另一头跟钱有关的，包括华盛顿日报讲到这次跟拜登有关呢，这个拜登华盛顿时报说有一家华人开设的美国银行提供了记录，数百万美元从中国企业流向了拜登的次子还有拜登弟弟所开设的公司啊。而这个调查第一家庭的共和党的参议员认为，这是北京当局对拜登发出的直接警告。介大使，你怎么看？这两个都跟钱有关，都是领导人。对对，这要看消息来源了。我觉得那个 Simon Hirsch 我比较相信，哎，他讲这个他的可信度比较高。那这个《华盛顿时报》哈，《Washington Times》啊，它其实在华府算是一个极右的小报。对，哎，它是那个。统一教文显明的哈，对，他们的报道的正确性啊，这个并不是说哈像《Washington Post》华盛顿邮报那样子啊，比较有公信力。那当然了，就是说他的逻辑对，《华盛顿时报》逻辑对。现在这个拜登的软肋就是哈他的亨特，他那个儿子亨特。那亨特事实上话，在真的是蛮腐败的，然后呢，行为也有很多不检点之处，然后做生意。他跟乌克兰做生意，他跟这个中国大陆做生意，到处都有做生意。那所以这个部分啊，他一定有很多的记录了。那现在就是说这个讲法，可是你没有看到很明确的。那还有就是中国大陆北京当局要对拜登发出的直接警告了。那这个就我是觉得证据在哪里？就是说为什么是那中国大陆好像是？用这种方法来打击拜登嘛，就是说政府方面拿这个资料，政府掌握了拜登儿子啊这个贪腐的资料，那这些问题的话，我是觉得主要看来源。那如果说没有很明确的进一步的第一手资料，像这位这个年轻人，他那个第一手资料，我不认为他拿得到。他那个第一手资料是报告本身他自己用照相照出来的，对，是他不是网络上摘下来的，也不是害进去的。对，他以他的身份，他怎么会看到那个原件呢？我都觉得很怀疑啊。海皇 XO 干贝架这一罐很厉害，很威，好吗？它的蛋白质呢是鸡鸭牛啊虾的3倍，这么好的干贝酱去哪里买？是上我们的中天快点购的电商的网站，搜寻你就可以找到喽。好，希望大家爱用哦。